快，快，嘿！我叫姆尼尔丁，今年24岁，我是一名跆拳道教练。3、4，胳膊不要甩，要保持这个站架，好吧？走，1，格斗准备，横提，1，走，提，转胯，看，要利索，走，走，格斗准备，走。下课，同学们，你们辛苦了。教练辛苦了。我给听了。开心点啊。妹妹有时候不太爱学习，我一下班或我大妹从学校假期回来，我们就一起辅导她学习。내가 sen көп уақытты бізге ырдап ырдап bağışbayda denesin, yemini